园艺治疗尽受肯定。日前，台中荣总与农改场携手合作，引进花草手工艺创作，帮助思觉失调患者改善病况，效果显著。未来呢，也将持续运用在其他领域，并开设庇护工作训练商店，培养病友开店有就业能力。将兰花摆放在自己喜欢的位置上，用铁丝绑好固定，板上起舞的秋实护栏作品完成。那这一次的一个整个一个专案的一个计划，其实我们针对花园寻宝这个活动去用，那主要是针对思觉失调的一个患者进行一个设计吼。那整个一个方案的设计是以花草为素材，那之后导入了一些初步的粗大的动作跟细部的一个动作进行哦。我们先带他们到花园去了解我们目前花园有的状况是什么，然后会在课程里面，不管是一些植物的繁殖或是一些植物的认识，完成之后他会有一个归属感，对花园会有一个归属感。然后里面的话会加一些比较是创作的课程，未来他如果在职场上面可以去应用这样子。园艺治疗共分12周进行，课程内容丰富多样。其中晒出专属的蓝课程中，带领思觉失调患者找到自己喜欢的花卉，制作成一张张独一无二的蓝晒图。透过手作课程，鼓励患者走出户外活动，并学习与他人合作分享。发现病人在接受园艺治疗这样子的治疗之后，他们不管是在我们的自理的功能身上，或者是自己的生活安排的部分，以及我们的整合型的动作，或者是像是我们自己本身彼此的社交的意愿，还有他们积极参与活动的积极度的部分，其实都是有明显的改善的。第一年的计划非常的成果丰硕，其实我们未来呢有5年的计划，这里面包含了病人经过这个治疗之后能够成功的回到社会。那另外我们也希望未来能够创立一些环境，让病人在那边工作，增加他们的就业机会。可以自己做就是做那个花盆娃娃，然后觉得很有成就感，然后觉得很疗愈。不止园艺治疗，中荣也将开设庇护工作训练商店，贩卖病友手做的中医饮品及花艺作品，透过开店培养就业能力。